餐厅，然后这一间也是非常多网友推荐的，然后它是有龙虾牛排，然后听说 CP 值超高，所以我们要来试试看，非常的兴奋跟期待。 我们吃完了，吃的超饱的。然后，如果满分10分的话，我大概会给7分，因为我觉得没有到很惊艳，可是因为它分量很多，就还不错吃，可是就是没有到很惊艳。然后真的是太多，因为我们还没有吃完，我们还剩蛮多的，因为我们点太多，我们又多点一份牛排。我原本以为我们会吃得完，结果。 真的是太多了。然后，如果你来香榭大道，我觉得你不一定要吃这一间，因为真的没有到非常推荐。但如果你找不到什么好吃的，你也可以来吃。可是我们这餐吃的蛮贵的，我们2个人这样点，就今天吃的是有史以来最贵的一餐。然后一切的一切，就是因为我点太多了，太贪心了，一下子点太多，然后真的就吃不完。 我们剩超多的，所以事实证明，网络上大家推荐的不一定就是很好吃，也不一定值得你来吃。